那我的是，我的都有。有。短一点，旁边不用光了，要不要光？还是一个啊？留一点吧，留一点吧啊。是啊。留个梳子位置。不要剪那么多哦，等一下剪的太多了。剪太多了。肯定不要剪的太多了，不然这个头长。你不师傅了吗？你不师傅了吗？师傅那也要征求一下你的意见嘛，对吧？我要了解一下你的长度嘛，对吧？师傅也不是说按照什么都是按照我的意思去剪，我直接帮你来个光头，你也不开心的嘛，对吧？那肯定。要先了解一下你大概的长度，大概的想法。肯定要沟通一下，对吧？要再按照根据我的技术美感去帮你剪，对吧？不是说我想有点太厚了，打薄一点吧。不用打薄了，不是说你现在叫我怎么样剪我就怎么样剪，那也做不到。剪头发就是一个合作的一个关系啊。我们两个合作的好，你这个发型就剪得满意；我们两个合作的不好，我按照我的意思剪，或者按照你的意思剪都剪不好，知道吧？对，这是一种合作关系啊。还有点长啊。不长了，我觉得这个不是靠去猜的。我猜我也猜不透，你是想留多长？对吧？如果没有跟你沟通过，你上面你是想剪短一点点，打碎一点点，超出来了哈，对吧？我就不知道嘛。经过沟通，经过我们愉快的沟通，然后才知道你想保留多长嘛，对吧？对，没毛病。这个就是剪发就是这样。我去看生，我去让看一下。剪了差不多也有1个月了啊。我这个头发我不知道，我忘记了。应该有3个礼拜。我不知道。3个礼拜多了应该。应该3个礼拜不止了吧？我那时候剪的好短的。就是1个月了啊。1个月应该差不多。下面还要搞短一点吧？我知道，现在已经在剪短，一边打薄一边剪短，它会比较连接的好一点，顺畅一点。因为我们不是剪那种圆毛齐齐的那种我们是剪一个稍微带一点点碎的毛碎，年轻化一点，不要搞那么成熟啊。拿牙剪了吗？没有吧？哪里？拿到这边啊。上面不用牙剪打。不用，这边刚刚剪的，剪短了有点齐，打碎一点，柔和一下。太碎了就不稳重啊。这个慢点做，这个啊。
就看这个外轮廓啊，整个发型这里是平平的，额头是。你看一下 ，OK 了。也是门面，这个边边角角啊，我们把它修的。刮腮了哈，再修一下边边眼角是吧？ ，OK 了哈。可以，只是有点短了，行吧。哦，有点显短了，短了精神一点嘛。荔枝刀就要。省点钱，省一指头的钱，买杯奶茶喝吧。然后给你修一下边边。它这个不像那个分开的28分、37分，37分那种发型要留翻长一点啊。这种的话留太长了不好看。行。下部嘛。前面如果有几根长的，用小度剪啊。因为我也不确定到底要剪什么的，你一下28分，一下又想跟那个男生一样栗子头。所以你要跟客人沟通清楚，是吧？他有2个发型可以选择的，你没有沟通清楚的话，你就是在乱剪。当你沟通清楚了以后，你剪头发是很快的。好，你看这个3分钟搞定，是吧？这就3分钟快，没有那么难的啊。南哥来修一下这边。要我修啊？修。啊，10块钱啊。修一下，你不修一下我不放心。好，我看一下啊，调你不整一下。修一下没有安全感。微信收看10元，谢谢老板，老板发财。哇，800多人了。可以，不错了，两边这个地方还不够齐，可以调整啊。哪边啊？这边啊？啊，这个地方还有点多出来的，看没有？多出来我剪掉了喂。哎，还有啊？你要往这边梳，你才看得到呀。往这边梳，看到没有？那栗子头这个地方你不能多出来，啊，对吧？要把它修掉，一丢就好了，然后挑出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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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全都挑出来。啊，这是一点点，挑出来。如果它还有的话，啊，你看这一点点，还有，我们可以挑起来，挑起来，修掉一丢丢啊。就是老师一上手就圆滑了，怎么搞的嘞？我为什么怎么修都有圆不了嘞？哎，它后面老师随便划了2下就圆了。它后面这个地方可以找一个 C 型啊，后面。C 型。对。C 型手法。啊，用个6毫米给它，找带一点点稀的啊。哦，由头推。啊，因为这个地方啊，它带着几卡子啊？它发角比较高嘛。这个是6毫米，6毫米先定一下这个外轮廓啊。飞哥过去一点点，因为也是上好多人。直播间他不让露人。有这个要求的。这样的。不露人。这样的吗？不能露人身。是有一个。你没看到那个张同学在视频里是戴袖套的？对，他戴着袖套。不能露人。C 型手法，后穿背心在那边抽着风，带一点点，再换一个啊，再换一个3毫米的。这样有渐变哦，是吧？带一点点，对，刚才的话后面有点厚啊。这个C有一点点到位了啊。头发比较密。对，
这就是那去黑粉豆子剪的168的那种头。这就黑粉豆子，你们剪这种头收费多少啊？好细了啊，大一点点。